井冈山神山村脱贫不松劲儿，致富再出发。中秋之夜逛庐山，民俗活动气氛浓。更多精彩江西旅游报道马上为你新鲜呈现。关注旅游才发现对比江西，欢迎收看江西旅游报道。春时万物萌发，夏时生机勃勃，秋时硕果累累，冬时年味满满，这是许多人心里所向往的田园生活，也是井冈山神山村如今的风貌。过去神山村是典型的贫困村，现在随着全国精准扶贫进程的全面铺开，神山村的村民们敲开了幸福之门，发展乡村旅游，从脱贫一步一步走向了致富。这里是神山村，地处井冈山黄洋界脚下罗霄山脉中段，村不大，步行一圈也就十来分钟，人不多，男女老少统共54户，231人。以前由于位置偏远，交通不便，神山村长期闭塞落后，有超过1/3的家庭是贫困户，是典型的贫困村。如今在国家精准扶贫政策的引领下，神山村已经在全国率先脱贫，摘掉了贫困的帽子，成为全国脱贫攻坚的样板村。这里的老百姓更是吃上了旅游饭，日子越过越惬意。想致富先修路，过去村民挑着山货到乡里需要走上5-6个小时的山路，现在从村里开车到镇上只需要半个多小时。神山村现任党支部书记彭展阳介绍，最近的一次道路改造不仅把路拓宽到5.5米，全部铺上了沥青，还在村口新修了一条路，与原有道路形成小环线。我们在2017年的年底和2018年的年初就全面完善了公路的拓宽和白改黑的沥青，那么在村的内部呢，就修设了停车场、旅游公厕，包括我们现在站的这个休闲广场，一些污水处理啊、红色输入等等一系列的基础设施。那么这个休闲广场2019年上了央视春晚。如今村里家家户户白墙灰瓦，统一风格的客家楼房很是整洁漂亮，可是3年前村民们还大多住在土坯房里。2016年初，市县乡组成的驻村扶贫工作组着手改造神山村的房屋，提出不让一户贫困群众住在危旧土坯房里奔小康的目标，采取群众自筹、政策补贴、帮扶单位支持、爱心基金援助、息贴贷款解决的办法，先后投入300余万元资金，对全村37栋土坯房维修加固和拆旧建新，实现了旧房变新房。原来神山村后总共是有37栋土坯房，并且这些土坯房它是在60、70、80年代初期建的，后来再没有建房的。那么这些房子它是黄泥巴干打垒的，它就是怕雨，如果不淋雨的话呢，它的保存时间还是比较长的，就说你像60年代建的，现在差不多有50多年了，它也没有倒塌。但是在安居工程这一块，本来是要大拆大建，后来考虑到一个大拆大建它的成本太大，然后再加上一个呢，我们的群众也不愿意把这些房子拆掉。为什么呢？因为这些土坯房它住起来冬暖夏凉，你像夏天的话走到里面突然温度可以下降几度，那么冬天的话只要里面放一个小火盆呢，它就很暖和，所以这些房子群众也不愿意拆掉，就有一种怀旧嘛，住起来也舒服。然后在安居工程这一块呢，就把这个房子的全部气体加固改造。什么叫气体加固改造呢？就是把这些缝隙全部补掉，因为这个黄泥巴呀、钢打垒的呢，它直接在外面刷这种混凝土的话，它会掉，它没有吸附力。那么在墙体上钉一层钢丝网，钉成钢丝网之后呢，然后再去刷这种混凝土，刷完混凝土之后，就等于把这个缝隙啊全部补掉了，补掉了，然后外面再刷上那种防水的外墙漆。我们的群众是这样形容这些房子的。他说以前的房子啊，这样看上去是白天像黑夜，那么现在的房子改造之后住起来舒服非常敞亮呢，是黑夜像白天。先是道路拓宽，再是旧房改造，接着旅游兴起，神山村旧貌换新颜。提起神山村的旅游，彭展阳说一年一个新台阶。那我们在2017年就被评为了全国的文明村镇、中国美丽休闲山村、江西省4A级乡村旅游点等荣誉称号。那么所接待的游客量呢，我们在2016年就接待了9万人次，2017
2017年达到了16万人次，在去年的2018年达到了28万人次。目前，全村从事农家乐、民俗体验、采摘、旅游产品制作、土特产品销售等农户已达16家，帮助全村年人均增收2000元。常年在外打工的左春仁看到村里人气越来越旺，就回到家乡制作旅游纪念品，就地取材，现做现卖，收入很是不错。这是牙柏跟那个红豆杉的手串啊，所以这个手串一般是卖给游客，卖给外面来的游客。嗯，然后呢，他们对这个手串评价怎么样？我们都说还可以，因为我做的这种东西都是我自己生产木料，然后加工都是自己来做。然后游客们也非常喜欢，然后我的主要产业也就是做做手串，然后打打糍粑。啊，打糍粑是很有名的。打糍粑很有名，它是等于说是全国慕名而来的游客呀，然后来学习的游客啊，都会来这里体验一下。等于是我们神山村很有名的一个体验式的小吃。行哈，您靠这个打糍粑和这个手串，大概每年的营收会有多少？我的营业额的话，肯定是一年比一年好。反正我2017年是正式回到家里来这里小型的创业吧，也属于小型创业。然后2017年的话，大概就是有3-4万块钱。然后现在如果说客人多的话，5-6万块钱一年应该没什么多大问题。神山村顺势而为，让神山糍粑市场化，游客不仅能在神山村吃到糍粑，更可以把美食带回家。现在我们已经做出来了，包括我们的商标啊也注册了。那么销售这一块呢，它群众销售一盒，它有个销售提成。那么每销售一盒糍粑呢，也有返回2块钱给我们村集体经济。那么这样的话，这个产业不单是带动了村民，村集体经济也有增收，就达到了集体经济和群众的收入同步增收这么一个产业。现在目前来说，除了这个商品呢，我们神山村呢现打的，就作为井冈山烘焙机构来这里啊，做一个旅游体验的一个项目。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食品文化。这两年，神山村进一步完善景区功能，实现免费 WiFi 全覆盖，充分挖掘本地传统民俗风俗，推出了打糍粑、磨豆腐、做竹筷、编竹艺等民俗风情游，依托黄桃茶叶产业，推出赏桃花、摘黄桃、采茶叶等体验游，依托糍粑特色产业，规划建设糍粑小镇。当地还积极争取各类红色培训机构的支持，探索了一条培训在农村、体验在农户、红色旅游助推精准脱贫的路子。因为本身神山村它的地理环境也是夹在两大景区的中间，我们背靠黄洋界前朝发展的，所以很有优势的。那么所以井冈山很多的红培机构啊来我们神山村呢，也是一个实践教学点，真正做到了实践在农村、体验在农户这么一个教学体验，怎么有教学有用餐，这就把整个村的经济都盘活了。那么在去年我们统计到贫困户的人均年收入已经达到了9200元，非贫困户人均年收入已经达到了19000多元，将近2万元。那么我们现在除了搞这些之外呢，我们以后的规划什么呢？还要发展一些比如说民宿，比如说四季采摘的蔬果这些产业进来。你像民宿，我们现在也正在打造，引进老板在这边做，引进老板在这边做，已经装修了2栋样板房的民宿，就是也有游客到这边体验过，说这边非常好，一个空气好，一个周围温差大，夏天睡觉都盖棉被，这里非常适合夏天度假的这么一个小山村。在村里的笑脸墙上，十多位村民开怀大笑的瞬间被照相机定格。行走在神山村，不管遇到谁，提起现在的日子，村民们都是满脸笑容。生活好的过得更好，生活一般的上台阶，脱贫致富的果子越结越实。随着进出大山的路变得越来越宽，神山村的致富路越走越顺畅。还有2天就是一年一度的中秋佳节了。那么今年中秋节期间呢，全省各地纷纷开展了各种的文旅活动，南昌、赣州、吉安等地呢举办月夜烧塔民俗活动，宜春、上饶等地举办中秋拜月民俗活动，抚州举办文昌里非物质文化遗产活动等等，文旅菜单可谓是格外的丰盛。九江庐山风景名胜区呢也不例外，管委会也将组织丰富有趣的
中秋活动，让游客们体验不一样的庐山中秋之夜。海拔1400余米的庐山，滨江临湖，飞峙耸立，凸起在长江中游南岸，且形成了南国北方的特殊气候。山上平均气温明显低于长江中下游平原地区，成为与北戴河、莫干山、鸡公山齐名的中国四大避暑胜地。其实除了夏季，庐山的秋天同样别具特色。今年中秋节，庐山风景名胜区管委会将组织有趣的民俗活动。中秋期间，我们将在花景国风馆举行中秋好时节巧手做月饼民俗体验活动，届时我们的汉服小姐姐将邀请现场的观众及来山的游客做月饼送祝福。除了传统民俗活动，庐山还将专门为孩子准备有趣的科普表演。作为江西中国科普日的庐山分会场，9月14日在庐山街心公园将上演一场科普大秀，届时我们将邀请简单科学的境外专家现场为大家表演20多个实验小节目，从水分子的构成到水的各种形态，为大家拉开科学的帷幕，展现不一样的简单科学。中秋佳节除了合家团聚吃月饼外，赏月是必不可少的。庐山海拔高，空旷且视野开阔，人文厚重，是绝佳的赏月胜地。但庐山那么大，在哪儿才能欣赏到最美的月亮呢？要说庐山夜景比较好的话，从我们搞摄影的角度来说，第一个是如晴湖。我们搞摄影的一般喜欢早或者晚，早上到如晴湖来，你拍的景象是白天的感觉，当夜色降临的时候，如晴湖面上它会有时候轻轻地飘着一种薄雾，灯光一照，那种这种人间仙境的感觉，它不是一般人所能够感受到的。这里面既有湖，又有别墅，还有灯光夜景在一起，天上有个月亮，湖中有个月亮，月亮走我也走。庐陵湖也是看夜色的一个好地方，在那里拍的话，既能拍到庐陵桥，也能拍到湖心亭。当太阳慢慢降下来，湖面上它会是一种的红红的橙色，当灯光起来以后，湖面上也是波光影影的，它能够把山影、灯光影、房屋的影子投射在湖面上，那时候你就感觉到整个湖面是那么的安静，那么的宁静。还有就是街心公园，街心公园是我们庐山的主要活动地方。长约1000余米的古岭街区是庐山的心脏地带，日落天黑后，五颜六色的灯光相映生辉，五洲四海的游客向古岭集结，组成独一无二的夜古岭。靠着街心公园的栏杆，你凭栏远眺，你可以看见荥阳的灯光，那时候天上的星星、荥阳的灯火和我们庐山的灯火连成一片。街心公园的月亮我们感觉到特别圆，因为庐山海拔1400多公尺，我们说离天上很近了。当天上的月亮月光降下来的时候，我们可以看见九江的灯光和灯火，我们能感受到在这么美丽的夜晚里面，我们享受到人生这么一段美好的时光。白天民俗和科普活动让传统与现代在庐山交汇，晚间赏月则让中秋的意义更加升华。作为人文圣山的庐山，不仅有着悠久的历史，还有着优美的文化以及悠闲的生活。中秋之夜，您可以漫步庐晴湖边，听松涛滚滚，观天上明月，也可以邀请一两位好友漫步古岭天街，点一杯咖啡，闲聊几句，感受庐山异国风情。庐山没有工厂工业，与喧嚣闹市比较起来显得格外幽静，在这里过中秋，也许能找到你心里的诗和远方。接下来我们再来关注一组资讯快报。2019景德镇国际陶瓷灯会自6月底全面启动以来，进入全面施工阶段，至今已超过2个月时间。截至目前，灯会园内灯组总体施工工作已经全部完成。9月7号晚7点30分，景德镇市昌南新区如意湖畔华灯绽放，璀璨夺目。各灯组形、色、声、光、动与预期近乎一致，试灯非常成功。
此次登景灯区充分结合景德镇如意湖地形特点，以祖国万岁、花好月圆、千年遥火、龙腾九州、水幕电影、超大型主题灯组南北贯穿形成主轴线，向两边延伸布展，呈现华光炫色灯异彩、远近高低各不同的视觉美景。灯会于9月12号正式开展，持续到10月22号，每天17点至22点开园。九月的婺源已经进入初秋，20万亩水稻成熟，金色的画卷在乡间渐次铺开，稻浪摇荡在层层叠叠的梯田中，壮丽无比。行走在乡间，还能感受到阵阵稻花香飘来丰收的味道。田地里黄绿相间，云雾缭绕，远山近水间白墙灰瓦若隐若现，绘就一幅仙境般的图画。赏美食，看美景，宣传江西旅游资源，传播江西旅游体验。以上就是今天江西旅游报道的全部内容。收看本节目更多精彩内容，你还可以下载手机江西台客户端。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喽。